欢迎来到小九聊剧，今天小九带来《意下之复仇千金》第28至29集，惊险的洞房花烛夜二。夏小小被抬到了陆家正门口，她甚至感觉到了陆毅踢叫门的力度，不重不轻，刚刚好，可见她是多么的紧张与不安，只是她不说而已。她在翠儿的搀扶下，随着陆毅踏过了火盆，直接来到了陆家的正厅。他能够感觉到陆毅放慢了脚步，许是为了等他，怕他盖着红盖头走不稳吧。他与陆毅恭恭敬敬地站在陆家的双亲面前，在主婚人的见证下，一同拜了天地，拜了父母，夫妻对拜，被送入了洞房。在临走前，他甚至偷偷地瞄见了陆毅的靴子，黑色的中筒靴配着红色的礼服，庄严又有气势。他感觉自己就像一个提线木偶一般，被送到了一个陌生的环境，迎接着完全未知的生活。他不知道陆家父母为人如何，只是在拜堂的时候听见了陆父陆母温和的笑声。他不知道陆家的小厮丫鬟脾气秉性如何，只是这一路听见了窃窃私语的赞美声。想必陆夫人定是一个随和的人，否则府中的小厮丫鬟们不会这么欢快。想到这里，夏小小的心安定了许多，静静地坐在床边等待着新郎官的归来。小姐，您饿了吗？要吃点五香糕吗？翠儿迟迟不见新郎官，忍不住低声问道。不用，我不饿。夏小小拒绝了丫鬟的好意，她实在是没有心情吃东西，身处陌生的环境，心中难免有些焦虑。她的手中握着母亲送给她的平安锁，不停地抚摸着，以此减轻心中的压力。小姐，要不然我帮你在门口守着，你躺着休息一会。翠儿怕自家小姐太过劳累，好心地想着主意。不用，我不累。翠儿，你若累了便躺在软榻上休息一会吧。我不累，我只是怕小姐累。翠儿好奇地打量了一下子自家小姐，怎么还转性了呢？以往的小姐一向不按常理出牌，最厌恶那些陈规旧律，可今日的他居然会乖乖听话地遵守着每一项规矩，绝不许自己出差分毫。翠儿哪里懂得小小的担忧，他虽说骨子里面有些小叛逆，可初来乍到，总是要守陆家的规矩，在夏家有祖父护着他，他自然是什么都不怕。可如今到了陆家的地盘，前路漫漫，还需先摸清底细再论今日的事。忽然门外传来了凌乱的脚步声以及嬉笑打闹的声音。陆毅，让我们看看新娘子长什么样子，否则你别想赶我走。阿德，你说是不是？嗯，我觉得有道理。岑福，带他们回去休息。陆毅，你别小气吗，让我们看看怎么了，要不然不让你洞房。陆毅，你太过分了，你把我请来却又不让我闹洞房。陆毅，吵闹声越来越弱，随之凌乱的脚步声也消失不见。门被推开，轻轻的脚步声慢慢地往床边移动。夏小小紧张地握紧了平安锁，情不自禁地吞咽下口水。接下来等待她的将是什么，她心知肚明。她感觉自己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里面，身子忍不住颤抖起来。陆大人，翠儿紧张地唤着，你先下去吧。别走。夏小小刚想喊出声，却又觉得不合时宜，硬生生地将口中的话吞咽下去。翠儿听话地退了出去，贴心地替两个人关上了房门，默默地守在了门口。陆毅一点点地靠近夏小小，看着她颤抖的身子，不禁轻笑出声，平日里面看你挺大胆的，怎么今日这般胆小了？能不胆小吗？平日里面她还是夏家人，万事由祖父给兜底，任谁也不敢拿他怎样。可今日他成为了陆毅的人，我为鱼肉人为刀俎，他能怎么办？陆毅见夏小小不回复，忍不住又笑了笑，拿起喜杆挑起了喜帕。他垂眸望去，正巧与女子的目光碰撞在一起，那一瞬间他的心瞬间漏掉了半拍。今日的夏小小和往日的不同，今日的她明媚皓齿，肤白如雪，在烛光的照射下闪闪发光。她情不自禁地滚动下喉咙，移开目光，心虚地岔开话题，等久了吧？还好。夏小小收起了往日的伶牙俐齿，
一脸焦态地应着。陆毅伸出了手，夏小小忽地一愣，一时间不知他要做什么。陆毅挑了挑眉，瞥了一眼他的小手，他立刻反应过来，抬起手放在了他的掌心，他的掌心有点凉，和他的温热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，害得小小有些不好意思，下意识地缩了缩手。然陆毅貌似浑然不在意，握紧了掌中的小手，拉着他走向了桌子旁。陆毅端起了和亲酒，交给夏小小一杯，温和地说着，喝完这杯酒，我们便是夫妻了，从今以后夫妇一体，你做好准备了吗？夏小小茫然地点了点头，坚定中又透露着些许的可爱与呆萌，惹得陆毅轻笑出声。夏小小略有些不好意思地望向陆毅，娇嗔道，你笑什么？今日的你和往日的不同。哪里不同？说不出的娇俏来，不过还不错，我很满意。夏小小第一次被这般评头论足，弱弱地说着，你满意什么呀？你满意？陆毅笑着调侃，你说我满意什么？夏小小的脸刷得红了，举起酒杯问道，你还喝不喝？陆毅抿嘴笑了笑，没有说话，却端起了酒杯，自如地与小小的胳膊交叉在一起，两人心照不宣地饮下了和亲酒。小酒下肚，小小的脸越发红了起来，他有些局促地站在陆毅的面前，一时间有些不知所措。陆毅看着夏小小满脑袋的首饰，不禁有些头疼，问道，你戴这些首饰头难受吗？难受，那摘下来吧。嗯嗯。小小走到了梳妆台，紧张地摘着头上的首饰。可摘完首饰做什么呢？心知肚明的他却又有些紧张。他偷偷地透过铜镜观察着陆毅，见他正翘着二郎腿坐在椅子上等自己。不得不说，他很英俊，无论外形还是性子，完全在他的审美范围内。可到底是男女有别，他独自一人住了18年，突然间让他与一个男人同床共枕，难免有些无法接受。陆毅发现了夏小小正在偷着看他，见他笨拙地拆卸着发钗，误以为他是想要寻求帮助。陆毅想了想，傲娇地站起身来，径直来到夏小小的身边，直接帮他摘起了头发间的首饰。夏小小吓得躲了一下，偷偷地瞥了一眼身后的人，见他正一脸温柔地帮自己的忙，心头一颤，不再作声，乖乖地将这项工作交给了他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夏小小只听见身后传来一句，睡吧，有些晚了。夏小小的脸越发红了起来，身子越发热了起来，她本能地想要拒绝，奈何却根本没有理由，只能随着陆毅站了起来，默默地往床边走去。她耳畔想起娘对她说的话，轻轻地说了句，我帮你更衣吧。许是声音太轻，陆毅根本没有听清，反问句，什么？大点声，我帮你更衣吧。好吧，这次陆毅听清楚了，他没有拒绝，而是自如地张开了双臂，任由身边的小女子帮自己更衣。夏小小感觉自己从小长到大从未这般难为情过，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她方才将陆毅的衣服一层一层地脱掉。陆毅满面笑容地看着身边的女子，暧昧地问着，需要我帮你更衣吗？小小连忙摆手，不用了不用了，我自己来吧。还是我帮你吧。陆毅不给小小拒绝的机会，直接扯开了她的裙带，华丽的外衣自然滑落，小小吓得连忙后退，直接跌倒在床上。陆毅这厮倒是不客气，直接压在了小小的身上，他情不自禁地抚摸着她的脸颊，看着浑身发烫的女子，调侃道，昔日的勇气跑哪里去了，怎么今日这般娇羞了呢？因为那时我知晓你不敢拿我怎样，所以我才敢。勾引你三个字硬生生被小小给吞了下去。才敢什么？没什么，你应该知晓接下来该做什么了吧？陆毅问道。知道？不，不知道。夏小小脸色都变了，慌乱地回应道，那我教你。陆毅不再言语，直接吻向了身下的女子。她不是柳下惠，这是她明媒正娶的女子，她没有道理和她玩猫抓老鼠的游戏，既然她喜欢玩，那就直接来点刺激的吧。夏小小被吻得晕头转向，她感觉自己都不会呼吸了，整个人如同一个木偶一般被陆毅牵着走。
他感觉自己的衣服被慢慢的褪去，路易整个人趴在了他的身上，吻逐渐的下滑，从锁骨到胸口。小小紧张极了，他浑身颤抖着，紧闭着双眼，不敢看男人的眼睛。忽然他感觉到一丝丝疼痛，他再也忍受不了，直接一个侧踢将身上的男人踢到了床下。忘我的路易根本没有想到会发生这一幕，一向警觉的他居然栽在了一个女人的手里。衣衫不整的男人震惊地看着床上的女人，只见他裹着被子，正一脸害怕地看着自己。路易气急，黑着脸捡起地上的衣服披在身上，转身便离开。小小吓得哪里敢出声，暗暗祈祷路易莫要再回来，他是真的怕了。谁料刚走到门口的男人忽然又反身走了回来，小小吓得直接藏到了被子里面。路易瞪着这个瑟瑟发抖的女人，直接将她旁边的被子给抓起，愤怒地来到了屋内的软榻上，倒头便睡。夏小小等了许久，见没有动静，方才从被子里面探出一个小小的脑袋，见路易躺在软榻上入睡，方才松了一口气。她捡起床边的里衣，快速地穿好，静静地躺在床上，一声不敢出。心虚的她思绪好久，弱弱地说了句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许久，软榻处方才传来男子沙哑的声音，睡吧。